刚才躺在床上看了这个微博，浙江官方回应了限电的第一大原因就是出口超预期。因为现在这个订单回流，所以导致八大耗电能产业大量释放用电大幅增长，高耗能产业用能多产出少供应低，所以限电并不是因为缺煤，确实是大集团所说的是为了限制这个高耗能产业腾笼换鸟，所以说大集团说的还是有道理的。